基督，你送货回来了。啊哈哈哈哈！真是好，我看钱这个东西就是好。 战争也有好处，能发财。那会儿你怕当兵逃出美国，可没说战争好啊。尼克，要知趣点。基多，把货送去了。总有一天你能成个大富翁。成了大富翁，他还是个傻瓜。我说过，你别叫他傻瓜，他哑巴可听得见。 你松手，基德，把我打死了，对他没好处。别说早了，事情明摆着，没我你弄不到钱。我没来之前，你能挣几个钱？你们像盘散沙一样。没你我们也行。好了，你们每次劫车都得死人，使君混混。没个公开身份，现在来调查怎么样？没事儿。 这是个合法买卖，你就是这么块料，尼克。你就会杀人，可不会动脑筋。你要是没有我呀，你早就一命归阴了。你还是别跟我咋咋呼呼了。你别惹基多，他是财神爷。喂，杰森，出事儿了。 是真的，对，是真的。好吧，我来办吧。曼弗利，给你的。谢谢杰森。家里好吗？好，好。 曼弗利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他要去告密，把我们出卖给美军。我不相信，曼弗利是个好人，所以你不如我。 你不信我信，扔出去。
今天从河里捞出来的，杀人灭口，够厉害的。是啊，曼福迪说出什么了吗？没有，他说好要跟我们接头，大概这事儿给他们知道了。他们这帮黑市走私的跟过去的不一样，我们什么也没掌握。再见，诸位。好，谢谢。做黑市的，这算什么？他们卖什么？丝袜还是香烟？这一帮可厉害了，他们抢劫去前线的卡车、武器、弹药、汽油，还有药品，最后都卖给德国人。要我们去找这帮人，对吗？还要摸清他们的底，怎么把物资运出去，怎么制止他们。这个便当不用吹灰之力。有线索吗？没有。那怎么办？你们也去抢卡车，抢他们的生意，对吗？对了，我们去抢卡车，他们发现了，一下子冲了出来，把我们都宰了，这样就接上头了。怎么美军自己不管？管过了，可是管不过来。怎么？他们要打仗啊。我们抢了以后呢？这是个小酒店的地址，据说有些黑市货从那儿卖出去的，卖一般的东西，不过可以去那儿试试。那你呢？一块儿去抢吗？不，我不去了。他们这帮人有内线，美军的行动都知道，我去了容易暴露。你们要接上头，就跟我联系。那些卡车司机不是走私的吧？不是。要打起来怎么办？想法儿别打起来。怎么样？干吧。再见了。去意大利逛逛吧。再怎么样，想喝酒吗，卡西诺？想。去吧。我叫 Jean 呢。那好吧 ，Jean 呢？要找的钱呢？哦，对不起，先生，您可别见怪，我忘了。对对，你忘了，上次你也忘了。这个人看样子不好惹。哎，姑娘。给我拿点烧酒来，来一瓶。去去去，快去。
对，有人抢生意了。什么？有四个人今天轻而易举地抢了辆车。有这种事儿？这儿可没人敢抢我的生意。我同意，看来不像是逢场作戏，我看他们一定有内线。那东西到手总得卖，回头我会派人去打听的。找你钱，先生。不不，不要找了，你收下。谢谢先生。不要客气，再说我这儿有的是钱。糟糕了。知道。你怎么办？叫大家到处去查一查，有了点线索就告诉我。这人他是谁？不知道。看上去身上很有钱。嗯，有意思。啊巨呢。我就是这样，我跟自己说，我说查理，这就是我，查理。查理伙计，你当兵了，这下完了，没出息了，所以就得动脑筋啊。我想怎么办呢？就得找窍门。是个聪明人，懂吗？是个真正的聪明人，就得找个窍门。找到窍门了。找到窍门了，宝贝儿，别逗了。我能没窍门？听我说。好了，掌柜的，过来。你过来，朋友，有件事儿，你给我弄瓶好酒来行吗？这酒是最好的。啊，行了，别骗我了。给，我是想喝一点你柜台里藏的好酒。这酒是最好的了，现在打仗嘛。算了吧，我相信你。我是说你不会骗我的。好了，我帮你一把，我喜欢你，我要给你弄点好酒来。好酒啊。能弄到多少？看你要多少。给我弄一箱。一箱。一箱。我送你一箱，朋友。哎，出去吧，我朋友来了，来一块乐乐。我们还是出去吧。等一等，怎么回事？我刚跟他谈生意。 你别拦着我。我的朋友喝多了点，他刚才是在说胡话。可他跟我说。我说了，他刚才是在说胡话。走吧。啊，我大概是喝多了点儿。好了好了。嗯哼。嘿，喝吧，我请客。我刚才就喝了点儿，我没有醉，是没有醉。你干嘛打我？上钩了。上钩了，跟在后边。会来吗？怎么还不来？请进，先生们。你们真行啊，一下子就找来了。我还能一下子把事儿干了。哦，得了，干了我们，你们会后悔的。后悔的是你们，你们就不应该抢那辆车。看上去你是个跑腿的。
找你们头来。找头啊？我看你死在眼前了，尼克。把枪收了。这次会见他们煞费苦心，总有原因。谢谢。我就是戏子卡尼夫卡西诺。我是杰森。捞了不少啊。开张凑合了。开张？这趟车我们自己要下手的。啊不。杰森。啊杰森。不能这么说吧，干这一行谁到手归谁，这我们得好好谈谈。对了，你们这拦路劫车油水不多，买卖还可以，不过我不愿意别人沾光。人手多了，买卖就可以做得更大，风险也更大。不了，我们没有你们也干得挺不错。以后就不见得了，别人你可以打发走，对我们可不行。大概你心里也明白。什么？明白我们是不会走的。不过最好不要打冤家，打得两败俱伤谁也干不了。听我指挥。行啊。等一等。闭嘴。把他们干了。干了。他们不是有四个人，这儿只有三个，还有一个在哪儿？酋长。见见吧。这车货呢？就算我们的觐见礼，我们可以替你送去。让基多送吧。认识我们的酒厂在哪儿吗？对，我认识。在那儿见吧。好吧。我一向顺着你，可是这次你错了，你这是自找麻烦。你只看见鼻子底下那丁点儿，他们可能是黑帮，可不能把他们得罪了。眼前我们只好收留他们。他们要不是黑帮呢？啊，就干了他们，这你别操心了。坐吧。看到了，这儿货真价实，从做酒装箱到交货，而且账目清楚，要是美军来调查，他们也挑不出一点毛病。门面不错。喂，事情解决了，我回头告诉你。什么时候？好吧，你们来巧了，明天去劫车，一块儿去吧。把话说清楚，出去我是头，你们听我的。是这样吗？不管出去在家，你们的头是我。怎么行动，回头告诉你们，你们就照办。懂了。
没什么，胎瘪了。知道运什么吗？我知道，是血浆。你不要说话。前线等着要血浆。这个你不用绑了，你怎么胡来？太下刀的，我讨厌这种人。你干嘛要开枪杀了他？这完全没必要。要这样，他们会用装甲车运货了。你也爱叨叨啊，爱叨叨的没有好下场，手里的枪不要乱放，该放我就放。错了，尼克，我们能不杀人就不杀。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？你相信谁？他们还是我？好了，别说了。我说，把那车货就撂在路上。真是糟蹋了。大概这会儿让基多送去了。嗯，你猜得对。我想知道这货送到哪儿去了。想知道？当然想。我怕基多出事了。这不用你操心，你们放明白点。尼克他是错了，不等于你们什么都对了。你们别想打听出谁是买主，好跟他私下做交易。把你们留下就是帮着抢车。卖给谁你们管不着，要不称心就别干。喂，在哪儿？好，谢谢。是啊，你们带来好运气，又一笔买卖，大买卖，一车马飞。在哪儿？别着急。就打死他一个。好吧，知道了。1:30，龙巴多酒店见。丁吗？没有，他送我来的。跑堂的。是先生。给我拿瓶酒来。围头的叫杰森，是个美国人，开个酒厂。他的帮手叫尼克，是个打手。打死的那个人是他干的，我们也没办法。谢谢，没事了。
另外还有五个人是本地人，杰森肯定有一个攻情报的内线，没有打听出是谁。至于那些货送到哪儿，在每次劫车以后，只有杰森跟哑巴基多知道。怎么办？留在里面，等候时机。最近又要抢车，也许能摸到底细。知道去哪儿抢？不，到了那儿才知道。进去了，是吗？帮帮我，别管他，来帮帮我，你别管他。西子，把他抬上车。卡尼，把大门打开。
好，开车吧。怎么样，算是运气的，差一点给美国兵抓住了。这位好汉救了你的财神爷，你想撇下他？对，我要撇下他，差点为了他我们都要送了命。都不要说了，我就要说，我跟他们不一样，别跟我来这一套。尼克，事情够糟糕的，东西在这儿怎么脱手？你别吵了。这车祸怎么办？不知道，接头不是那么容易。杰森，叫你不要找我。知道知道，基多受伤了，不能送货了。伤不重吧？伤是不重。那车货怎么办？停在酒厂里。就放在你那儿吧。放多久？过两天我会给你接头的。在这儿放这么久不行。好吧好吧，我会尽快安排，接上头就通知你。别打了，你这次再说也白搭，他自找的。好吧，那就赤手空拳见个高低。你同意吗？他们恐怕还得过两三天才能接上头。这样行了，没有基多他慌了。也许我们的时机到了，趁他毒品没脱手，我们再加一点压力，他可能另找个买主。
恐怕他不会肯的。只要怕极了，价钱又好，他肯的。喂，你是谁？这个无关紧要，就算是个买主知道你有一批货想脱手。你错了，我是卖酒的。昨天仓库被抢的时候你可不在卖酒。好了，明说吧，你想干嘛？那批货我想买下来。我出的价钱比你的老主顾要大。是吗？你不妨试试，咱们谈谈。找个地方谈。那你贵姓呢？我姓史密斯。好吧，史密斯，谈谈吧。在哪儿？卡德隆街20号3室。快点来吧。你留在这儿，免得他们疑心。杰森，进来吧。抽烟吗？坐吧。你就是？我就是史密斯。我想知道你的后台，一个单干的弄不到这种情报，也弄不到这么多钱。谁是你的后台？你到底怕什么？你的老主顾？别怕，你放心好了。你就告诉我们在什么地方交货，我们去拿。你们去哪？坐得像劫车一样，一手交货，一手交钱。办法不坏，行不通，我手下的人不好惹。杰森，你要不答应的话，那就更不好办了。我们也不好惹呀。基佐他是黑帮，这点我吃准了，他说的一点不含糊。他知道我的底，我要不照他的话办，我会送命的。他们要挤进来，谁也挡不住。至少依了他们，还能到手点钱，对吗？等我回话，我答应他。喂，我说，你的话我考虑了，我愿意合作，不过你一定要。回头说吧。喂，杰森，喂，基多怎么了？一切跟过去一样，我不会甩了你。不，现在我要甩了你，杰森。
你对我们没用处了。我们？算了，杰森。你知道这后台是德国人。别以为这买卖是你一个人干出来的。是我们安排的。基多。计划有点改变。怎么回事？杰森要出卖我们，我把他杀了。下一步呢？你马上派人到这儿来提货，提完货酒厂就关了。关了？暂时关了，我们以后再干。现在我看还是把这个酒厂关了的好。我懂了。来提货有没有危险？没有，别的地方更危险。他把我们出卖给一个黑帮，用的名字是史密斯，住卡德隆街20号三室。你把他收拾了。我去办。现在计划有点改变。对，我会说话，装聋作哑有时候有好处，可现在用不着装了。你是谁？我是 Hoffman 上校。是个鬼子？是德国人。Jason 呢？他死了，不得不杀了他。他打算出卖我们。他死了以后，一切还是照旧。照旧嘛，出了一点。这是完全必要的。你可他太愚蠢，还很危险，没他更好些。好，我们的买卖没理由不照常进行。你们的主顾没变，比过去少了个层次。一会儿有人来提货了，快去卸车，然后你们消失灭迹。哎呀，知道我们的底吗？不知道，现在不能露馅儿。别装死了，还有好多话要问你呢。都靠边站，快！
是他们枪。哎，头，我们都是好人，放了吧。好了，班长，是自己人。你来的正是时候，头，可惜有点叫人提心吊胆。怎么说呢？让我来得晚一点吗？好了，都走吧。